有一个公司空调坏了，不制冷，由于比较热，所以叫我加急给它维修一下。现在我们去看，就这个空调现在不制冷，这个松下来，现在开22度。这里是公司培训学校，外机都在这边。现在我们出去看看外机怎么样。外机就在这里，这风扇好像站着，但是这个压缩机好像没工作。你看这上面好像人家修过，这螺丝都没装，那这个应该是外机有问题了。现在我们直接把这个上面盖子看看瞧，拆开看看。哇，一个螺丝没有。你们看，风扇是转的。哎，这电容这边好像烧掉了啊，好像是这个线断掉了，看到吗？这线断掉了，这压缩机就不会启动了。哦，好像还听到压缩机嗡嗡的声音，启动不起来，那可能是这个线的原因。但是的话，这个电容这边烧掉了，这电容也要换。现在我们换个线，再把电容换一个，试试看。把插头拔掉啊！现在叫客户把插头拔掉，然后我们把这边处理一下。已经关掉了，现在直接把这个电容拆下来。其实这种情况也挺常见的。这个是个50微法的，它这边就2根线。现在准备换这个电容，50微法的。但是这样换的话，这边插头也烧掉了，也没有插不上去。这样吧，这个线还继续使用，然后我们调个方向，这样线就足够长了。然后我们用这边的插头插上去。先拆旁边的盖子，然后这个白线给它拔下来。这边坏的这笔头剪掉，这线给它拨出来。就把这根线压在这个零件上面，它本来也就是一根零件啊。这个一定要拧紧。好了，这2个线接上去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样就省了一个插头，也省了一根线，不然在这边啊也太长了，还要接插头。单独接插头啊，特别容易坏，特别容易烧，还要原装好。现在叫客户把空调打开，我们现在来试一下，看看压缩机有没有启动了。好，已经听到压缩机启动了，不过这个外壳没装啊，有点抖动的声音。好，现在这个低压也凉了，都湿的了，应该是没问题了。就是这个电容插头生锈了，这个线断掉了啊。电容固然没坏，但是的话那个插头上面全是生锈了，必须要更换，不然的话接触不好。这风也是热的，可以。这个空调就是这个问题，等会儿装好这个空调啊，搞定。